终于推出首张个人专辑《幸福藏在哪里》的振兴词，在准备发片的培训过程中，学乐器也学跳舞，跟学着自己创作，将那些心情写成了歌。有萌生过想要放弃或者是退缩的念头？就是因为这些念头，所以写出了《懂别吧》这首歌。就是你就是觉得说，因为你就是不太擅长嘛，就像跳舞啊，一开始我真的不太会，我就是有点像是肢体不协调的人。学跳舞第一天还也哭了，对，因为我觉得怎么那么难，然后因为他只是教一个八拍，然后我就那些动作我就一直卡住，然后一直卡住我心就会烦，然后我就一直想要学会，然后就是你真的是需要时间，然后你就是慢慢一次一次练习，然后才发现你自己可以做到。我的目标哦，先来一个很 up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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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了，好，来蔡依林姐姐，有这个企图心太棒，还是两年都可以，还是一年？需要久一点，需要久一点，需要久一点。但唱歌可以短一点，所以有考虑要往唱跳方向前进。我觉得是可以啦，因为现在是手语舞，然后希望未来的 MV 可以是比较，更多舞蹈的。那这张专辑里面，就是 Eric 有帮你写歌，会不会希望接下来你们两个会有真的一些实质上的一起唱跳吗？合唱这样可以吗？我。那可能要花很多的，他们两个的话，心里唱可以。对对，练舞一度练到哭的振兴词，甚至在录制最后一首歌《对的自己》时，想起追梦路上所遇到的种种困难，更是哭到不能自己。我就以为已经专辑杀青了，然后我就去健身房约我的朋友去健身壮训，然后就马上听到那个经纪人的电话说，哦，对的自己要补录哦，这样子。回去之后其实有点倍感压力，就是因为对的自己其实唱了蛮多不同的版本，对，不同的样子，那我有点找不到方向，然后要重新唱的时候你会有点压力很大，然后刚好凡兰姐又给我一些鼓励的话，然后我又崩溃大哭。因为我听完我觉得还是要更好一点，这歌很重要，就把它再叫回来唱了。我一其实在现场我就看到他那个脸色是不对的，但我觉得没关系，先进去试两个 take， 那就一开会就开始掉眼泪了，所以呢我就要开始跟他说，你今年我送你的这张专辑就等同你的毕业证书，而且是你进社会大学的门票，就像 Eric 当时我办的小巨蛋是送给他一个22岁一般的孩子大学毕业的礼物。艰苦过后收割的果实更加甜美，不只有圈内前辈们，身为师兄的周兴哲也特地录制影片送上祝福。你的存在，曾经的未来，回忆里记载，无形的依赖，心只把握的存在，这是最赞的。恭喜你终于出专辑了，身为师兄的我呢，很以你为荣。那就是个暖，怎么暖？怎么暖哦？就是很常在笑唱的时候，我就会问你最近如何啊，然后有没有吃饱啊？因为可能之前可能太可爱这样子。新词的第一副耳麦好像是 Eric 送的啊，对对对对，啊对对，现在刚刚戴的耳麦是 Eric 哥哥送我的，就是。说什么吗？我记得我们当时候是在法郎，我觉得我们一起坐一起，然后他说星辰我有一个圣诞礼物要送给你，然后他就是拿了那个耳机送给我，然后我就很开心，因为就是第一次有这种亲密互动。除了有师兄的疼爱，经纪公司也送上发财钱包，借此鼓励努力存钱买房给家人。通过现场演唱见证星辰的坚强唱功，这样的好声音值得让更多人听见。完全乐少学王俊杰采访报道。忘记你了。